乌战争以来最大规模的战俘交换终于成功了，第一批在星期五完成，双边各自换回390人，预计星期6日还会继续，直到各自交换回1000名战俘。而且中间还发生了小插曲，就是美国总统川普打破惯例，偷偷先放风声，在完成换俘程序前，就在媒体宣布这个消息。而俄罗斯外长也说，在换俘完成后，俄罗斯将向乌克兰提交一份粗略的长期和平协议条件草案。